为什么又买面包？为什么？果干，自烘果干，跟糖粉然后让它更香一点。好漂亮！来，走吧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好可爱呀！嘿，哎，吃个鸭架，呼！好晕啊！哈喽，一个人来楼下的小游乐场玩一玩。嘟嘟嘟嘟嘟，我挤不进去，不玩了。要玩滑滑梯，准备。Round 2，第二个坑。啊！第三个坑，我的小蓝。好累，躺一会儿，躺一会儿。哇！滴滴。静电的头发，静电的头发，然后就一个人听歌发呆，特别舒服。遇到了一个特别可爱的小朋友，觉得他好自由啊！好可爱，好的小狗儿，全是小狗，小狗聚会啊！让我再尝一口秋天的酒。emo 神歌。来看奶奶啦，她在对中药扇风，好可爱。心情不好，去找朋友吃小吃啦。竟然不吃香菜。这要是买香菜买了8块钱一个，我觉得超香。年糕鸡柳薯条，这个好像是鸡冻马达，你很纠结。第一次吃哎。哇，好帅啊！好帅啊！能不能教我一下？好帅啊！真的没有看。哇！真的很快。1个月前买的三里面包终于收到了，又是去打工的一天。自然解冻，直接吃，还挺好吃的。这个是我的新工位，然后就开始工作啦。午饭主打一个随便吃吃，有啥吃啥。好吧，根本不可能。为什么又买面包？为什么？芋泥的。总体来说一般般，感觉有点小贵了。继续工作，然后就是下班回家。回来分切了一下面包，分给朋友。哈哈。困得想数，这个鹰嘴豆的还挺好吃的。公司配了一台遥遥领先的电脑，但是我不会用，怎么办？电脑小白很痛苦。其实不怎么喜欢下雨天，但是下雨天买面包4送1哎。这个是芋泥椰奶冻的，我觉得就是可以想象的味道。在店里不好意思再吃一个。于是我就走出来吃，家人们谁懂啊？吃面包根本忍不住啊，全尝了一遍，哈哈，我真的好丑。长颈鹿，特别爱喝咖啡的小女孩一个呀。特别小的一家社区店，但是我觉得很温馨，而且它的特调也挺用心的。就看了看书，打发时间，发呆什么的。这个杯子还挺漂亮的，贴了很多小贴纸。我已经吃不起卤味了，随便买了我80块。
小姨一天没吃饭，于是我来给她买鲍师傅。真没用，我也觉得，真不靠谱。就去那发呆，对，吹风。对呀、折腾到了下午才到露营的地方，我小姨超美。好绿，哎呀，呜呼，打架，不要打架，友好相处。凉啊！家人们谁懂啊？这些年我真的胖了特别多。我不行，我第一个都过不去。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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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晚上嘴上说着不吃，但是吃的比谁都多，从第一个吃到了最后。别管我了。嗨，别害怕。望眼欲穿。隔壁的小朋友居然有烟花放，太羡慕了吧！是的，作为大家的垃圾桶，我还在吃，大家不吃我还吃。谁能想到我最爱的还是烤馒头？第一次见你的我。这个是我们的盆子。它可以明明又陪小姨来探店啦，其实就是陪她办点事情，顺便吃吃喝喝。怎么说呢？我感觉这家店就是吃个氛围吧，毕竟价格摆在那里，还是有点小心痛。这个千层真的不是特别好吃，水滋滋的。